欢迎收看白宫意见，我是张金义。那我现在呢正在美国首都的华盛顿纪念碑前，我背后这密密麻麻的是45000束白色跟橘色的花束，这象征着美国总统拜登眼前面临的巨大挑战之一是什么呢？等一下说。拜登的其他挑战啊，包括美国的疫情再起、奶粉危机，外加油价飙升等等哦。顺道一提呢，现在大量美国人的工作了一整天的一个薪水啊，根本无法为自己的车加满油哦。这还只是内政挑战，人正在洛杉矶出席美洲峰会的拜登呢，到头来迎接的这个美洲的领导人呢，只有21个，比原先公布的还要少哦。那拜登面临的外交挑战呢，在上一期的白宫意见里面呢已经提过，下一期呢也会有讨论，还请关注。而在这内外交迫之下呢，就记者所知呢，拜登是私下找白宫的记者们进行了一场不公开的讲话。从这讲话看来呢，拜登是想到了一个大绝招，一个呢能够让问题减少的绝招，究竟是什么招呢？回到这华盛顿纪念碑前哦，去年的10月1号的白宫意见呢，还特别啊带你看现场的草坪上插满的70万面小白旗，当时是为了纪念美国因为新冠离世的70万条生命。当然，不幸的到今天呢，已经有超过100万美国人呢、是永远的离开了挚爱的家人跟朋友。时隔半年多呢，现在我重返华盛顿纪念碑前，是插满了45000束花。这是纪念去年一整年丧失于枪支暴力的45000名美国人的生命。之所以花束会有白色跟橘色呢，是因为在2021年在枪支暴力下逝去的生命呢，比再往前一年2020年呢、多上了5000条，因此用5000束的橘色的花呢做区隔。实际上呢，由民主党人掌控的美国国会众院呢，在此前一晚当地时间的周三晚间呢，是加紧通过了新的控枪法案，限制购枪的年龄等。但是不幸的，绝大多数的分析认为呢，在共和党人反对之下，参院恐怕难以通过。也就是说，类似美国德州校园19名来不及长大的孩童因枪支暴力而离世的惨剧，在未来恐怕难以被避免。这也是拜登几乎无法解决的重大挑战。不过呢，说到这里啊，拜登呢实际上呢觉得自己这总统做的还挺好，而且做的还挺多的、怎么说呢？白宫呢最近是3天2头啊都要宣扬一下拜登的政绩，包括在疫情之下他创造了美国有史以来最多的就业岗位，一年是650万个。虽然有媒体反驳说呢不是事实哦。而白宫呢也宣扬呢，拜登是推动了通过了这个号称二次世界大战以来啊最大规模的基础设施建设法案等等，也强调呢拜登在内政外交上呢都是全力以赴。但是呢，媒体啊却老是挑负面的新闻报道，因此呢，拜登在去洛杉矶出席美洲峰会之前呢，还特别跑去上美国著名的脱口秀《吉米鸡毛秀》，他在节目里啊也是抱怨了一番。So there's a lot of major things we've done, but what we haven't done is we haven't been able to communicate it in a way that is, let me say another way. With notable exceptions, even the really good reporters, they have to get the number of clicks on nightly news. Mm-hmm. So instead of asking a question, anyway, it just everything gets sensationalized.拜登在节目上呢，其实说的已经相当克制了，意思呢就是呢，在美国、再优秀的记者现在也不报正事，改报一些耸人听闻的消息才能够存活，就不要说其他的记者了。拜登呢对媒体的抱怨呢、还不止如此。那据了解呢，在搭乘空军一号从华盛顿去洛杉矶的路上，这画面，那个，总之呢，拜登啊是罕见的跑到空军一号的记者区。找记者们呢私下讲话。如果你对空军一号上的记者区是什么状况好奇呢，可以看我过去搭乘空军一号做过的独家报道。总之呢，美国总统啊偶尔是会去找记者讲话的，那有些是可以公开报道的，有些呢是不公开的私下讲话，那这次呢就是不公开的、也就是呢记者、必须当作事情没有发生过，而记者们呢都必须遵守规则不能报。但是这次啊却有媒体爆出来了，所以呢在不谈拜登究竟说了什么的状况之下呢，这里啊就来谈谈他找记者的目的究竟是为了什么吧。
拜登找白宫记者们私下讲话的一个目的呢，总结就是抱怨媒体没有报道他认为他值得被报道的正面报道，老是报道他一些白宫的一个负面甚至是难堪的消息哦。也就是说呢，拜登敦促媒体多报道他好的消息。这里呢，看来就是拜登在内外交迫之下所想到的大绝招了，也就是既然改变不了美国内政和外交的困难的大环境，那改变美国媒体的报道不就好了吗？比如说吧，拜登呢最近是找了《纽约时报》著名的专栏作家弗里德曼请他吃午餐，那一样是私下讲话，不准公开报道。但是吃完饭之后呢，弗里德曼啊就写了篇专栏，一向文笔犀利的他呢，把拜登啊写的是忧国忧民，还强调呢拜登在处理乌克兰危机上面表现完美，从克林顿以来的美国总统啊都没有一个比拜登更棒。这篇文章啊，光是在《纽约时报》的留言呢就超过了2100条，效果确实不错。这还不止哦，拜登呢还有改变美国媒体报道的另外一招。那我们都知道呢，拜登啊在油管的官方网页呢点击率都比较不高哦。像是此前一天呢美洲峰会开幕，拜登呢大张旗鼓的宣布了美洲伙伴关系，一天下来的点击率啊是3400左右。说到这里，屏幕前的你啊还请多关注跟转发白宫意见，展现一下我们的点击率哦。但是呢，白宫啊上周是邀请了韩国的防弹少年团 BTS 到白宫的记者会谈反亚裔仇恨犯罪，结果创下拜登的白宫记者会最高的点击率35万多。于是呢，白宫啊趁胜追击，赶紧赶工，赶在周六的夜里推出 BTS 访问白宫的特辑，不得了，点击率啊是逼近了250万，这呢一下子成了拜登啊反亚裔仇恨犯罪的最大政绩哦。确实呢，这是针对反亚裔仇恨一次极大的媒体曝光，因为拜登上任的第一年，亚裔遭到种族仇恨犯罪的案例呢，是远远超过特朗普的最后一年。看到明星效益呢，有助于让媒体正面报道拜登啊，为了推动枪支管控，换成力邀奥斯卡影帝马修·麦康纳在白宫记者会上发言，点击率虽然不显著，但多数媒体啊，对他声泪俱下的表现给予了大幅的报道。也许我们接下来会看到拜登呢，因为难以改变现状而放出更多的绝招。那我也会在华盛顿的第一线为你密切关注。那另外呢，明天呢、美洲峰会闭幕之后，我也将会第一时间的为你报道。想知道拜登跟美国的邻居们究竟有没有达成什么，还请关注白宫意见。感谢，平安。